踩点科学。洗碗、洗墙、洗球鞋，全靠这块小小泡棉。它强大去污力的秘密就在它微米级的结构里。这些是每纳米分子组成的细小纤维，大小大概是我们头发的十分之一。这些立体的网状结构连绵不绝地彼此相连，成千上万个环环相扣的结果，让每纳米分子异常坚硬。这样的结构让泡棉就像一把把超微小锉刀，可以深入污垢，刮除表面脏污。不过也正因为它的超强摩擦力，不耐磨或易掉漆的物品或皮肤就别拿它往上擦。